回綁撐掌，一托之後，手腕一反，隻手腕向外反，成一個回綁手。回綁之後，再一轉身，撐掌落，回綁撐，回綁撐，圈橋橫頂掌，一撐咗之後，再一圈頂，圈腕握拳收。好，做左手，左手係同右手係一樣嘅，低綁、攤橋、中綁、窄橋、托掌、回綁、撐掌、圈橋、頂掌、圈腕握拳。綁、攤、綁、窄、托、回綁、撐掌、圈橋、頂掌。